哎呀妈！哎呦，妈你动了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你真恶心了，真恶心呐！哎呦我的妈！还拿啥呀？这是干啥的呀？你慢点吧，行吗？不是，这是干啥的？干啥的？这是干啥的呀？这是修牙的呀？盛一声，你轻点行吗？轻点。轻点啊！好的。哎呀妈，我是你的患者，是不是啊？害怕呀！哎呀，妈，没牙呀！哎呦，这一天，有人说严小医生呢，研究修牙呢，这是干啥的？这有啊？修牙的。哎呀，你干嘛？不是你师傅谁呀？啊，你没学过，你说你干啥呀？不是你手里拿什么呢？你手里拿出来，我瞅瞅，你搁那玩意儿能修牙吗？我看看啥玩意儿？你不是我再瞅瞅那啥啊？你给我凿掉它都得了呗，我就你好好，你轻点行不行？不要，就是碰一下就拉倒，行吗？行吗？这玩意儿太狠啊！不是，爸爸这牙呀，我的牙呀，爹，你快给我看看呗，程医生啊，程医生这玩意儿是干啥的呀？程医生啊，爸爸的牙有没有虫啊？有，还闻，哎呀妈呀，这扒我嘴，不是我看看你干啥呢？你扒我嘴干啥呀？你好好的行不行啊？你还嫌弃爸爸？有人说小程太逗了，谢谢你，快起来吧，行不行啊？哎呀，有人说小程太可爱，进来的给程爸双击牙屏幕点赞就完事了啊！别闻了，在那儿，你抱下去这不给你闻的了，真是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有人说程爸用生命来搞笑来了，我整不好几锤，我早有一个呀，我得呀，是不是儿子？起来吧，行不行？可凉快啊，那地呀，凉不凉快？凉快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熏过去了，谢谢你给大家来一个鲤鱼大景，来起来，直接来3，来呀，来直接来个鲤鱼大景样式起来，行不行？哎妈，这叫啥蝎子舞啊？对，这样鲤鱼大景，来3，仰卧起坐，躺地下仰卧起坐，给大家来一个来。磕头了吧？好好的来仰卧起坐，来1、2、3，起来呀，抱着头起。一天这小胖劲儿起不来了啊！有人成得太可爱，你别你又干啥去？你又哎呦我去，你又爬上他这一天了。进来的给程爸双击牙屏点赞，别送礼物了，给我点赞，我就非常感谢大家了。好，哎呦吓一跳。你说可爱成，谢谢，有人超喜欢你们爷俩，谢谢大家啊！感谢大家，这8点半就出来，你看我成子，一会儿大家想吃啥，一会儿程爸再给大家介绍，别着急啊！有人餐厅那儿有个小姐姐，小程子小姨那是，小姨就是牙医嘛，那小姨，有人程子多大了啊？害怕吧？那害怕让谁救啊？爸爸，那你别动，那你跟大家说，你最爱的人是谁呀？你最爱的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这，哎呦我的妈！上来就叨我一口，这小嘴儿，慢点啊，慢点！有人笑死我了，这程子，他一天他好真是来搞笑的，你瞅瞅他这胆儿，哎，你看他这胆儿，哎呀，哎呀，谢谢你啊，谢谢，去吧，迈过去，可会玩了在那儿，哎呀，来这。哎呀，搂我呀，接着搂啊！撅个嘴，大了照张相，让大家截个图来照张相，撅个嘴呀，撅个嘴呀！有人幸福的一家人，谢谢，抱我，快抱我！哎呀，儿子，那你不能咬爸爸呀，亲是亲呢，
爸爸，一会儿长大了，小橙子，对呗，长大了。哎，啥呢？干啥？搂脖啊，过来，直接搂我啊！3、2、1。哎呀，搂脖。哎呀，你不能咬，爸爸把你咬坏了，咋整呢？脸是不是？啊，咋的？咬坏了干嘛？你咬我，你小眼神，啥眼神？你瞅瞅你眼神啊！对呀，有人太激动了，小橙子，谢谢啊。啊？害怕呀？哪儿怕？你爸爸说哪儿怕？这儿怕呀？啊，过来啊！哎呀，快搂，快搂我，快点！有人小橙子很可爱，我可喜欢让他搂我了，真是。哎呀妈，你要亲你一口，老有劲了！哎呀妈，就上来那嘴全给你糊上了，老有劲了那嘴。感谢大家啊！天天晚上过来看看小橙子，进来小姨，进来的给橙妈送鸡鸭，屏幕点点赞就行了啊！谢谢大家，关注我。啥玩意儿？好的。过来，你上这边来，儿子，我在这边，你干啥呀？你要干啥？你这么说，来吧，这样的。哎呀妈，这是干啥呀？这是，你跟妈妈说咋的？你这样坐着说。坐着说啊！谢谢大家的这个电话，谢谢大家吃面的电话。啥玩意儿？一天的是说那话啊！照张相吧，来，大家照张相来。摆 pose 来，3。你怎么比耶的？你干啥呀？啊？有人小声，进来给橙爸点点赞就行了，别送礼物啊！谢谢大家。有人小橙子很可爱，你听不懂，有时候乱的，他是哎呀妈，那小猪啊！啊？乱的小猪干啥去？啊？睡觉吧。干啥去了？不是，你跟爸爸说干啥去了？啊？睡觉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睡觉了，儿子。睡觉了，你说，拜拜吧。有人谢谢大家吃面吧？啊？睡觉了？啊？完了，藏起来了，你看看，藏起来了。哎呦妈，睡觉，大家别送礼物了。别送礼物啊！有时候睡觉这么稀奇呢。找妈妈。睡觉了。你跟大家再见吧，拜拜了啊。